那我回去洗车。这个篮筐哦，比较高哦。合理下，正篮下，哦，166公分哦，这很明显比平常在投的篮筐高了不少。好，那我们架摄影机的位置哦，是在中圈。我刚投的就是靠近3分线的2分球。哦，这个球场我觉得它挺优秀的。对啊，只是它的缺点就是篮筐不是很标准的高度，比较高一点。好啊，但是我觉得就是距离上就是还算正常吧。对啊。好，等一下来拍3分球。